等一下你咳嗽的时候，你先吸气，好，然后慢慢吐气，好，然后鼻子吸，然后嘴巴慢慢吐，好，然后呢，等一下你吸气的时候呢，好，然后吐气的时候就是变成先这样，就是身体跟头都往前弯，对，那你可以稍微就是再一次。可以稍微就是手带它一下，好，那如果你觉得它单次可能不是那么好的话，你就可以叫它这样，就是连续3次。你可以先搭口练，哈哈哈这样子，可以先练习空而已，就是对，好，可以先就是连续3次，就是这样下来。对，你可以先让它空，就是因为你真的咳的话会很累。好，再一次看看。对，这样连续3次。好，那你可以就是第3次再用力的咳出来，像这样，就是最后一声再出来。对，类似这样，它会比较省力。好，然后这个，对，好，然后呢，哈气的话就是刚是有声音的嘛，哈气的话就是没有声气。对，你可以先让它就是哈哈哈这样子，然后再一次，对。然后最后一声它就是最后一个就是也是关下来，然后再一次。不是，它是哈气法，就这样。它是没有声音的，不用真的哈气的，它是这样，它是没有声音。好，那个。那如果它真的就是口很干的话，可以喝水，然后再一次就好。好。对，类似这样，你要教到真的他会，这是哈气法。好，然后呢，就是如果假设我们像 CABG 的病人，他的伤口在这里，你可以请他就是抱着，好，然后一样做刚才那个咳嗽的，讲这一下，对，类似这样，或是好，就是做哈气法，让身体一样要前弯。对，类似这样子，然后就是压紧这样子压紧。好，这个是哈气法加那个 spring 或是好，可以这样压，其实应该也可以一个压胸，然后一个压肚子，这样看看。好，这个是好，这个是咳嗽的部分。好，那接下来好，你可以躺上，这边。基本上呢，一样就是请他，一个是热源，好，一样请你吸气，好，那吐气，的时候你就说请他咳嗽，那吐气的时候就是你咳嗽的时候，我会帮助你就是下压的概念，帮助，那就是放在他下面，好，吸气，好，吐气咳嗽，好，等一下我没有压，好，等一下因为吐气的时候你的肚子要用力，对，然后呢，就是你吸的时候应该怎么讲？就是吸气，然后憋住，然后吐气，一样，好，吸气，好，憋住，好，吐气，就是我还有一个下压的力道，那如果是那个哈姆立克，就是变成就是变成我没有不会压太大力，但是你就是压的是往那个就是斜45度的方向压，早上应该没有吃太饱吧？好，然后先先吸几口气，好，吸气，好，憋住，好，吐气，好，就是往那个地方压，不敢压太大力，怕
好，停住，咳嗽。好，就是变成就是